起上吧，死有何惧？我只会赢。我要让你们知道，我们王族才是大。千万不要被我盯上，要不然你可逃不出我的手。告诉我，你想去哪儿？你听到了吗？那声音一直在召唤着我。几千年以来的战争，促使了我们今天的联盟。我们半兽人，终将主宰这个世界。在这个弱肉强食的世界，练就一副强悍的身体极为重要。人类的所作所为已触怒了神。我所守护的，让我越来越感到害怕。我这里肯定有你想要的。人类就像长不大的孩子。看到了未来，也看到了我内心的恐惧。辉煌的过去让现在的我显得惨淡。只要在我的管辖范围内，有什么事我都可以帮你。路程漫长，祝你好运。路程漫长，祝你好运。行千里路，胜读十年书。我很荣幸能为这片土地效劳，我愿意付出。冒险是需要付出代价的，你可得当心哦。Go!
冒险是需要付出代价的，你可得当心哦。远方传来的坏消息越来越多。我要烧死练魔法的人。为复制历史，辛苦了，请收好你们的酬劳。辛苦了，请收好你们的酬劳。我很荣幸能为这片土地效劳，我愿意付出我的一切。
我的主人，你在哪儿？我可是当过海盗的。